Hello， 你们好。今天在吉隆坡搭着这个 LRT， 就是我们的动车去办事情，结果发觉整辆动车只有我一个人在这个车厢里面，霸占了整个车厢，而且这个空调也很低，可是外面的阳光就很猛。对，这就是吉隆坡。再见了，拜拜。